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这个图了哈，他求什么呢？第一小题他求 A 到 P 到 B 啊，A 到 P 到 B 哈，它的那个捷径，它捷径的话我们就知道哈，你 A 到 P 有几种方法？我 A 到 P 的话，一定要先从 A 到 Q。那 A 到 Q 有几种方法？就1、2、3、4、5，5阶层，3阶层，2阶层。然后呢，再来哈 P， 再来那个Q 哈，再到 P，Q 再到 P 一种方法，好，先要从那个 A 到 Q，Q 再到 P 一种方法。然后再从什么？再从 P 到 B， 从 P 到 B 有几种方法？1、2、3、4、5阶层，除以1、2、3阶层，2阶层，所以把它乘起来，乘起来是几种方法？乘起来的话就是5乘4哈，2乘1平方。所以应该是100种方法，100。好，这第一小题。好，第二小题是说哈，这个所有线段可构成几个矩形？好，第二小题要算矩形数。我们知道矩形是怎么构成的？就由2条直线横线，它跟2条纵线就可以决定一个矩形。问题是现在这里有个空格，所以我们就给它分类。第一类的话就是说不含什么，就是含这个什么，含这个空格。第一类是含空格，含这个空格。那含空格的话这种矩形的话有几种我就在这个地方取一条直线，在这个地方取一条直线，这个地方取一条直线，这个地方取一条直线，这个底下取一条直线。那取4条直线就可以围成一个矩形。好，我这里取1条的话有几种方法呢？有2种方法。因为这里只有2条。好，底下取1条有几种方法？有3种方法。这边取1条的话几种方法？就是2种方法。不对，这里是C取2没错这C2取2这是一种。C2取1的，C2取1，取1条，这里取1条，乘以多少呢？这里是取1条。C3取1，乘以多少？这里是取1条。C2取1再乘以这里取1条，1、2、3、4。C4取1所以呢，含那个空格的那个矩形有几个呢？就是6，再乘以24的8，所以48种。含空格的它有那个48种。好，那不含的呢？不含空格的不含空格的就是说，就在这里了，在这里，在这里，跟在这里。所以我现在要什么在这里在这里找矩形然后在这个地方找矩形。然后在这个地方找矩形。在这个地方找矩形。有些它有重复，比如说这个就重复了。那重复的话，等一下我们再把它扣掉。所以现在比如说我在这里找矩形，在这里找矩形的话就是2条取2条，2条取2条，乘以多少呢？这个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7条取2条。
这样就把这里的矩形全部找到包括呢小的这种统统找到。加多少呢？加下面的。下面的话我现在是3条取2条，3条取2条，乘以多少？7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7条取2条，加多少？上下已经找了，再来这旁边的，这个是2条取2条，乘以多少呢？这个横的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条取2条。加上这个多少？这个的话是这个1、2、3、4，4条取2条，乘以呢，这个是6条，6条取2条。不过现在扣掉什么呢？扣掉这个它算了2次，这算了2次的话，这是2条取2条，乘以多少呢？1、2、3、4，4条取2条。加多少呢？加这个就只有一个了，就2条取2条，2条取2条，这一个。加多少呢？加这个，这个就是3条取2条乘以2条取2条，再乘以这个，这是3条取2条，再加再加多少？有1、2、3、4 3条取2条乘以多少？3条1、2、3、4，4条取2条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把它算一算就是总数了。这个的话是1乘以多少呢？乘以这个7取221加3乘以多少？21，加这个1。乘以多少呢？6取2，6取2，15。加多少？4取2，4取2，4取2是6，这是15。扣掉多少呢？扣掉这1乘以多少呢？这是6，刚算过。6加上3乘以1，加上这个是3乘以6。那把它加起来，这21乘以4，21乘以4的话48加15。我看到，这是21乘以4，84了加15。加6乘以10等于189，扣掉多少呢？6加3加18，27，等于多少呢？189乘27，162。看看对不对？162。怎么是161？这里少算一个1了，1、2、3、4项，这里只有3项而已，这里少算一个1，所以是要减掉28，所以是161，这很容易错。好，然后的话，那把这2种情况把它加起来，48加上161，等于多少？18加161等于209。所以呢，有209个呢矩形有209个矩形。